今天是俺们弄羊头吃。俺们今天弄羊头吃呗，今天。不是你大白天你差什么赔呢？我这发票黑下来。发票，老板写着发票。我抓人想来想去不大对劲儿，哪那么巧？卖羊那么中好1000块钱中啊？哪那么巧？不是，人家老板是优惠的，人家老板。优惠的怎么优惠的？1000往里优惠，1000往外优惠的。人都说让17块钱的那老板。那么哪本发票啊？几斤几两也没有，多少钱的也没有，连个章也没有，连手指印也没有按，还是个画笔写的。人家老板人家那么忙，再说黑，那你见过黑卖羊肉还开发票的，随便找个东西都是。跟咱家买的，走，从对嘴也走。对，是买个羊肉。阿妈，我要举报。昨天王亮给我200块钱，让我给你拿收的。别笑。俺妈我知我得把握不住，我不知道咋弄的，这家人你来带给你吧。这人没啥咋弄的啊？可是买羊裤的。不是，哪是买羊裤的？买，那不是提办个羊肝老亲人吗？这他给我的500块钱。阿妈不是的，这签个字了。妈妈还想这人？我现在我来了。妈的，你害我！妈，那个不，你害死我！害死我！害死我！害死我了啊！